各位老铁，咱们来认识一个新 logo， 长安起源，长安旗下的新能源品牌。像我身边这台就是长安起源 Q05， 一款刚上市的插电式混动 SUV， 11.99到14.99万的售价，看起来也很不错。封闭式的前中网，犀利的 LED 透镜大灯，再加上硬朗的线条，很符合现如今新能源车的这种设计理念。放眼一看，起源家族都是这种很前瞻的设计。255519英寸的低风阻造型的轮毂，哟，这里还有一个小鲨鱼鳍的装饰，看起来都挺精致的。3.3千瓦的对外放电功能，你就觉得这也算不了什么。来，咱们看这，10万级的车型就给你配上了电动感应式后备箱，这配置还有谁？如果说外观的设计还算保守，那么看一下内饰的设计就太过前瞻了吧。内饰的灵感源于星际战舰的飞船座舱，像10.25英寸的前仪表尽可能的向前平移，与视线齐平。它具有 HUD 的直观度，它又不会像 HUD 那样受到光线的影响。12.3英寸的中控屏，起源 OS 系统，4G 车联网，540度透明底盘，远程 OTA， 自动空调，自动远近光灯，感应式雨刷一应俱全。看这，还有手势操作和面部识别。前排座椅也都配备了加热功能以及主驾驶还有记忆功能，毕竟也是家里的主力车型，换着谁开也都更方便。起源 Q05 作为一台插电式混动的 SUV， 搭载了一台110马力的 1.5 升混动专用发动机，以及一台158千瓦、330牛米的 P3 端混动电机，零百加速7.3秒。而在纯电续航里程方面，也分别提供一块9度和18.99度的电池组可供选择，对应的纯电续航里程分别是60公里以及125公里。当然，即便是为了追求低购车门槛，选择小电池组的那款车型，即便是馈电油耗每百公里5.3升。而像我们今天拍摄这台车型呢，还配备了3颗毫米波雷达、12颗声波雷达以及7颗视觉摄像头，支持 L2级的辅助驾驶配置，基本上能想到的配置它都给拉满了。所以11到14万预算，你会选择长安起源Q05 吗？